现在就下载九八新闻台 APP， 随时随地收听我们精彩节目。如果生活非得要跟时间赛跑，何不在分秒之间捕捉瞬间的美好？品味就是在平庸繁忙的日子里，也懂得放慢脚步，找到生活中的兴致盎然。欢迎收听九八行家品味，让来自不同领域的行家带你细细品尝生活的点滴趣味，与你共享生活品味。FM 九八点一九八新闻台，欢迎收听九八行家品味，我是佳丽。在过去几个月，因为疫情的关系，暂时没有办法到国内外的剧场欣赏音乐剧或是舞台剧。就像我本身非常喜欢去韩国看音乐剧，目前也都没有办法前往，暂时只能透过线上平台观看。譬如之前百老汇音乐剧《歌剧魅影》就曾经在 YouTube 上面播出了特别版。不过现在随着疫情趋缓，台湾的剧场都开始恢复了演出。从这个礼拜四，也就是后天开始，连续三个周末 ，See Musical 都会在 Playground 南村剧场演出，而且每周演出的剧目都不一样。今天节目就邀请到 See Musical 艺术总监张新慈，要来为我们介绍 See Musical 在接下来三个周末的演出。不过在介绍新的演出之前，我知道 See Musical 在三月的时候曾经在南村剧场有一场名为 See Musical Line Up 演唱会，这个节目名称听起来有点特别，可以先请新慈先跟我们分享一下这是一场什么样的演唱会呢？今年三月的这场演唱会呢，其实是算是一个预告型的演唱会吧，就是预告所有的See Musical 粉丝，就是接下来这一年2020年我们会有什么样的演出，什么样的音乐剧带给大家。所以在那天的演唱会里面，我们唱了今年总共有六个音乐剧会带给大家见面，然后唱了这六个音乐剧里面的歌曲。那可以先预告一下，就是今年你们大概会有哪六个剧目？今年的话呢，我们有六个演出，分别是《马卡龙与罗密欧》然后《不读书俱乐部》第一集、第二集。那接下来是《空肉遇见你》，会到台中的台中国家歌剧院的实验剧场演出。然后再来是《不读书俱乐部》，就是暌违五年要推出第三集，我们会在水源剧场有连续三周的演出。然后是《空肉遇见你》的续集的故事，叫做《我的上海天菜》，也会在十二月初的时候在新北的这个音乐剧节跟大家见面。那再来最后今年的最后两周呢，是《空肉遇见你》，那在台北的实验剧场会有连续两周的演出。那我们刚刚就稍微回顾了一下之前的节目，那现在我们就真的进入了今天的主题了，就是要介绍 See Musical 接下来的新的演出了。就是刚刚我们也有稍微提到说，这个礼拜四就是后天六月四号开始到六月八号就会演出新的剧目，就叫做《马卡龙与罗密欧》华丽独剧版。独是读书的独，剧就是音乐剧的剧。那首先我想问的是，什么是独剧版？就是因为听到名字就觉得以为是演员就每个人都坐在台上，可能就念他们的剧本，这样子是这样吗？其实不是，因为这个作品《马卡龙与罗密欧》这个作品呢，是我们第一次跟中国那边算是一个合制的作品，所以它未来正式演出的时候，其实是会在中国上海演出的，所以我们等于在台北先把这个作品孵化完成，所以它之所以叫独剧，有很大一部分的原因是因为它跟我们到时候真的剧场里面的舞台呈现，对我们来讲啦，可能还不会是那个样子。然后我们很希望把这个作品目前完成的阶段，然后跟观众分享，也希望透过这样子的呈现，算是一个试演 trial 的概念，然后从观众身上得到一些反馈。对，那这次的独剧，大家不要觉得只是独剧，我们加了华丽两个字，就是因为其实我们有歌舞，有走位，然后演员也都是丢本演出的，那只是这个故事呢可能会差最后一点点结局，大家看不到，但是大家进场的话可以看到三位演员非常非常精湛的戏剧歌舞表演。那独剧版这个名词啊，其实我是第一次听到，所以是说你们当初为什么会有这样子一个构想，是因为说看看观众的反应就决定要不要推下去，还是说你们有其他的想法呢？其实因为对我们来说，在南村剧场这样的场地要做这个戏的话，它本来就比较会算是一个出版的试验，就是我们希望让用
最简单的方式，就是它的灯光或是舞台绝对不会是最剧场版的样子，但我们希望先透过这个故事本身的剧本还有歌曲，然后去试试看观众觉得现在这样的故事好不好，这样的演出内容他们喜不喜欢这样子。那所以就算是提前暖身的一个概念，对。然后我们很希望就是这个作品今年试演完了之后，然后在中国有了正式演出之后，明年或是后年有机会回到台北做正式的演出。所以等于说是首演应该会在中国大陆那边，对，然后才回到台北这样子。是，那讲到这里，我们还是没有讲到《马卡龙与罗密欧》这个故事大概是讲什么。它其实蛮有趣的是，它是三个演员的戏，然后两位男主角分别叫做小博跟大直，那他们两个呢都是音乐剧演员，然后他们在上海的时候有点算是不打不相识吧，就是正好住在一起，然后又要去竞争同一出戏，就是罗密欧与朱丽叶这个同一出戏的男主角。对，那也因为这样子，然后在两人之间呢其实有一些很微妙的情愫，就是既是竞争的关系，但是小博对大直又有一点算是好感吧。对，但是呢在这个戏里面有另外一个多角人，就是品玲饰演的这个角色，那他其实演了这个戏里面所有的女生角色，对，分别是万导，就是这个戏的导演，然后大直的妈妈，然后还有灯光设计 Joanna， 其实是一个要跟大直谈恋爱的女生，然后还有小博的好朋友Dr. Jin， 对，所以他这个故事其实会有点周旋在梦想，还有关于感情，这两件事情。那这个感情当然也有爱情，也有友情，也有亲情，然后它是一个很温馨可爱的故事，然后其实我们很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其实关于喜欢这件事情，然后关于标签这件事情，因为在这世界上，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可能会给喜欢这件事情有一个标签，同性之间的喜欢难道就只有一种可能性吗？对，那朋友跟朋友之间的喜欢，朋友情人之间的喜欢，就是为什么我们要赋予喜欢一个定义，然后只因为他的身份或是他的样貌不同，我们很希望透过这个作品去探讨这件事情。可是你刚刚有说到同性之间的恋情，如果你们的剧在大陆那边演出的话，会不会就有点担心这个题材有他其实不太会很明确的说出来啦，对，他会用比较隐晦的方式，其实从头到尾我觉得会是一个状态，是大家看得出来小博是喜欢大直的，那其实大直也有感觉这件事情，但是都没有说开，其实我觉得这很真实的是在这个世界上其实常常发生的事情。这剧里面其实有一首歌就是叫做为你而亮的光，是由星驰作曲的嘛，对，我们今天会有机会可以先抢先听一下，但是听之前我们要先请星驰先介绍一下这首歌曲。这首歌曲的话呢，其实就是戏里的男主角大直，然后跟这个灯光设计 Joanna， 然后他们共谱恋情的一首歌吧。因为大直是一个很新的演员，他其实没有在正式的舞台上演出过，所以当他要准备首演快要开始之前，他其实蛮担心，就是站上舞台的时候他到底能不能做好，然后他觉得就是每次那个灯光一打下来，他其实都看不到前面，对。那 Joanna 也就是灯光设计就来算是安慰他吗，或是给他勇气，就是跟他讲说你不要担心，因为在舞台上你不是只有一个人，你真的不知道去哪里的话，那你就跟着光的方向，因为舞台上的光会引导你去到该去的地方，所以是一首很甜蜜的情歌。好，那我们现在来听一下为你而亮的光。先别急着睁开眼，让光缓缓穿过你眼前，让光轻轻穿过黑暗，把空气藏进影子里面。尽管紧闭着双眼，我却能清楚看见一切。你按下空台的瞬间，就是我瞳孔会闪耀光点。但我现在一个人都看不见，我只看得到你。何必在意观众的视线，我只是害怕看不到前面。还是你担心自己不够亮眼，我只是怕自己丢脸。有什么好怕的，你在舞台上又不是只有一个人啊。那有谁，
专属的语言，想说的话透过那讯号线，为你亮的光不会熄灭。你说的哦，你的每一步我都在你身边。那我要来挑战咯，我在这里，灯光转换，我在那里，追光行走，有你在，就不用担心在黑暗里徘徊，感受灯光变化，该前进吗？脚步别再彷徨，该继续吗？担心在舞台上迷失方向。听完这一首歌，我们要先休息一下，广告过后再请 C Musical 艺术总监张新慈跟我们分享更多 C Musical 接下来的演出。FM 九八点一九八新闻台，欢迎回到九八行家品味。在上一段的节目当中 ，C Musical 艺术总监张新慈跟我们分享了 C Musical 即将在这个礼拜四，也就是后天开始在 Playground 南村剧场的演出。那在节目开场的时候，其实我们有稍微提到说 ，C Musical 连续三个周末都会有演出。那除了上一段节目我们所介绍的《马卡龙与罗密欧》之外呢，接下来他们在下个礼拜四，也就是6月11号到6月14号，会有《不读书俱乐部》的 EP One《冬之梦》。以及6月18号到6月21号会有不读书俱乐部 EP2 我的心略大于整个宇宙的演出。那其实不读书俱乐部算是 C Musical 的招牌音乐剧了嘛，那也是台湾首部获邀参与韩国大邱国际音乐剧节并获得评审委员特别奖的作品。那虽然说它是你们的招牌音乐剧，可是应该有不少的听众可能他们是从来没有看过的，所以可以先跟我们介绍一下不读书俱乐部是一个什么样的故事呢？不读书俱乐部的话，它是我们在2014年的时候演出的一个影集式的音乐剧作品。嗯，那最一开始它其实在雅痞书店，就是一场都只有50个观众可以看的戏，所以它很招牌没错，但其实看过它的观众真的不太多。嗯，所以这个作品从书店开始，然后我们一路从台北啊，然后到了大邱，到了上海，嗯，然后到其实18年的时候，我们在水源剧场又重新开张了这个 Vatten 书店。嗯，那这个故事它很可爱跟有趣。的是他在讲的是男主角严武吉，就是他是一个学声乐的人，那他去了德国柏林想要学声乐，但是在这个才去到柏林他就被女朋友分手了，然后非常伤心的他一事无成的就回到了台北。那回到台北之后他就去了前女友最喜欢的这家书店，但是就发现就是老板要把书店顶让出去了，因为经营不下去。那他觉得这个是他跟前女友最重要的回忆，所以他不能就让他这样子没有了，所以他就去把这间书店顶下来，然后开始经营书店。但这个人严武吉他其实根本就不看书啊，嗯，所以当他成为书店老板之后呢，这书店其实来的竟是一些也不看书的人，比如说可能他妹妹会来关心他啦，然后还有他的童年的好友就是海哥，海哥也会常常来这边取笑他，嗯，然后还有一个坏警察常常来这边跟他勒索要钱，就是借他的厕所用他的 WiFi 这样子，嗯，那还有一个来自中国的员工叫做杨轩，那他来这书店呢，也不是要看书，他就是为了想找份打工这样子，嗯，对。那唯一的来到这个书店的客人叫做夏雨拉，嗯，那他来的原因只是因为呢他因为不会读书，嗯，所以被前男友分手，然后他就怀着一股怨气吧，想要证明自己是可以读书的，所以来到这个书店，嗯，所以六个人吧就是相遇在这家书店里面，然后为彼此的生活带来了一点安慰也好，温暖也好，或是欢笑也好，嗯，这个是这个作品最希望带给观众的一件事情。当每个观众来到剧场里也好，书店里也好，看不读书俱乐部的时候，你一定可以找到某一个角色跟自己是非常像的，嗯，然后可以在这个故事里面跟着这些角色一起成长，嗯。那现在我们会听到不读书俱乐部 EP1 冬之梦里面的歌曲，就是由周定伟所演唱的柏林的雪，那可以先跟我们介绍一下这首歌吗？这首歌其实算是整个故事的序幕，嗯，就是告诉大家到底发生了什么事，为什么现在这个人，嗯，然后在这里
开一家书店。嗯，那我们现在就先听一下由周定伟所演唱的《柏林的雪》。那年冬天，我放下一切，来到柏林，学习音乐，在离开之前，那场演唱会，他帮我伴奏，坐在钢琴前，看着他的眼，我心想，他会等我一直到永远。我错了，早上七点，我在电脑面前，雪还没停，天空一片漆黑，在唯独讯息的第37篇，他这样写，你有你的梦想，我有我的方向，我们的未来需要重新想象。他说他还爱我，要我别难过，但我却嚎啕大哭，掉进柏林的雾。阳光失去了温热，风景失去了颜色，一条茫茫漫漫积雪的长路。这次的演出也算是不读书俱乐部的重演了，不过它的剧名其实后面有多了南村版三个字、那所以说它是跟之前的演出会有不一样的地方吗？其实就是场域空间的不同吧、故事都是同一个故事、那这个不读书俱乐部的话，从2014年到现在今年已经第6年了嘛、对，那我说最早是在雅痞书店演出、然后后来也到了安和65月月书店、然后也曾经在星光三月的 A11 的信义剧场、然后水源剧场，然后新北艺文中心都开过这个书店、那这次的话呢是来到了南村，它其实是青鸟书店，就是等于我们又真的再重新回到了一间书店，然后上演这个故事。所以它叫南村版没错，但是对我们来说它其实是一个复刻经典的概念、就是想要把这戏重新带回一个跟观众非常亲密紧密的一个场域来做演出。那有一个问题其实我很好奇的，就是你们不读书俱乐部有分 EP1 跟 EP2 嘛、那如果我是单独只看一部可不可以，就是两个剧中间有没有一个连贯性，就是说我一定要先看完一再看二？它有连贯性没错，但是我觉得它的每一集的故事其实都相对好懂，就是像在第一集的时候当然就是一个最基础的所有角色的介绍、然后在这个书店里面发生的一些故事、那第二集的话当然某种程度上它是延续第一集的，所以我们有一个很可爱的前情提要、就是大概用一整首歌的时间让大家知道上一集发生了一些什么事情、在节目开场的时候有提到说，就是 新Musical 除了这个月会有三次的演出之外，那接下来它还是会有一连串的演出嘛、那可以再跟我们的听众朋友再分享一次你们未来会有什么演出，以及就是说可能听众他们听完我们今天的介绍，他对你们 新Musical 的剧很有兴趣的话、他们可以从哪边购票，或是说我从哪里可以得到你们更多的资讯呢？是，那6月4号到21号连续3周分别会有马卡龙与罗密欧，然后不读书俱乐部的第一集第二集的演出，然后在南村剧场。那大家想要购票的话呢，可以上 UDN 售票系统，就是现在都已经买得到票了、那再来就是8月14号到16号我们会在台中演出，也是我们非常受到欢迎的一个独角音乐剧《控肉遇见你》，然后会已经是连续第4年的演出了，然后在台中，然后再来就是其实很多我们的粉丝就是敲碗敲了5年的《不读书俱乐部》第3集，就是终于要在今年伸出来跟大家见面。对，我们就是影集，我们没有骗大家的意思，我们真的有后面的集数这样子。那会在水源剧场，然后连续10月初连续3个周末。
有12场的演出，所以其实我们这次的一二集的重演某种程度上是为了第三集在暖身，所以很希望一些过去看过不读书俱乐部很喜欢的朋友，然后你在等着看第三集，那在这之前呢就带更多你们的朋友先来把一二集给复习完了之后，然后在10月的时候一起来到水源剧场跟我们一起看第三集的故事。那再来呢是我们已经计划了2年的一个新的作品，叫做我的上海天才，那它是延续这个空肉遇见你女主角瑞妮这个女律师的角色，然后她在第一集的故事之后接续发生的新的事情，她到底能不能够找到她人生中的这个理想伴侣，遇到她生命当中的天才，然后我们要在这一集呢揭开答案。那这个作品呢今年也会跟来自韩国的编舞还有导演一起合作，所以我觉得就是包括演员都是很耳目一新的阵容，也很希望大家可以期待我们接下来讯息的发布。对，那再来就是12月的这个圣诞节这个档期啊，然后空肉遇见你首次在实验剧场要连续上演2周9场。那这个作品呢其实大家如果看两厅院的这个去年度的统计的话，其实是小型的演出，然后是第4名票房好的这个作品。对，所以它真的是在去年啊前几年就是非常受到大家欢迎的一个在讲30岁女生对于幸福还有爱情故事的一个作品。对，所以很希望大家今年呢也可以多多帮我们宣传，让更多朋友进到这个实验剧场来看这个很温馨可爱的作品。那想要知道我们更多的讯息的话呢，其实可以上 Facebook 搜寻 C Musical 制作我们的粉丝专页，其实所有的演出讯息呢我们都会在上面跟大家一起分享。看得出来你们的剧的演出的排列其实是有精心的去安排过的，就等于说可以让听众朋友可能我们这个月先看完不读书俱乐部的第一跟第二集，然后等个3个月我们就可以再看到第三集这样子。在节目的最后我们会听到不读书俱乐部 EP2 里面的歌曲叫做若凡的金丝雨，那可以先跟我们说这首歌是大概讲些什么的吗？这首歌它其实很有趣，然后孔若凡是一个很怪的人啦，然后他为了要追这个夏雨啦，然后在第二集的时候因为发生一些事情让他们很不顺利，他们一起被关在书店里面的这样子。那夏雨他就心情很不好，他觉得怎么这么衰，就是跟这个人一起关在书店里，然后若凡为了呢要安抚他吧，然后就把他最近读了一本好书叫静思语，这本好书拿出来跟他分享，所以这首歌里面呢用了非常多静思语里面会出现的语句，然后写成了一首有趣的歌。今天非常感谢 C Musical 的艺术总监张新慈来到节目当中分享了他们 C Musical 接下来的演出，谢谢新慈。谢谢谢谢。现在我们就来听若凡的金丝雨。没关系，任何的批评都是宝贵的一刻。我不说话，我用唱的。老师恰了，算了吧算了吧亲爱的，下雨啦。听好啦啊，口说一句好话就像口吐莲花，口说一句坏话就像口吐毒牙，别往坏处想他，任何话都是好话。又痛苦太多，收获太少，对别人别太计较，对自己要好好检讨。天上最美是星星，人间最美是温情。道人长短，伤人伤肝，能干不干，不如苦干实干。小事不管，大事难安，凡事善解能忍则宽，人生财富是行善。多一个善念，少一个恶念，多一份良知，少一个痴迷。对内就要，对外就要，人生才能自在如愿。该做的事情是智慧，不该做的事情是愚昧。好事提得起，放得下是非，成就别人就是成就自己。静坐常思己过，闲谈莫论人非，白纸黑字再会背。